可以了，大家多多休息。还是我们来玩猜拳好不好？好啊。那我先挑战。加油哦！预备，开始！剑斗上跳步。怎么会这样啦？彤彤姐姐，那换我跟你猜。好啊，好啊。准备，开始！剑斗上跳步。哇！我赢了，爱养泪，耶！我又输了。哎呦，这只是游戏啊，好玩而已嘛。不然我们来玩黑白猜好不好？好哦，这次我一定会赢哦。好，黑白猜，男生女生配。耶！我终于赢了！哎呀嘞，哎呀嘞！真好玩！爱养泪，爱养泪，我赢了。糖糖姐姐，你抽一张牌。哦，好。我抽到鬼牌了。耶！我赢了。头也好厉害哦！小朋友，当你玩游戏或是比赛的时候，如果获胜了，就可以说爱养泪，我赢了。哦，所以刚刚是我赢了，爱养泪。没错，你最棒哦！爱养泪，爱养泪，我赢了。爱养泪，我赢了。这句话你学起来了吗？爱养泪，我赢了，学会了。好厉害哟！那哈克拉拉，下次再见。张磊亮。